后来继续来看这件安尼欠长内度买一间厝，竟然拄到这款代志。花莲的吉安乡有一个乡亲，讲伊看过太极建设的房屋了后，马上来入订。建商是开一张预售厝的红单予伊，后续的头期款甲尾款拢付清了后，想讲会当搬入去住新厝咯。想袂到伊的厝竟然互查封。原来是建商伫外口欠人钱，保护款的做伊浪讲咯。即摆买厝的民众拢变做受灾户，只好找消保官来帮忙。表示铺设看起来真有品质，佫挂广告看板讲要卖要完工啊！民众看了后有入订金，也佫煞袂当大。现在就是他的这个窗户全部都被他的承包商都采光了。讲起来无奈，他门拆了了。老先是去年9月看到太极建设这栋绿野仙踪，迄一天就落定金，也佫无理由保证，敢若摕到红单。今年3月底总算签正式买卖合约，嘛付100万的头期款，等到4月7日，佫付20万的尾款。本来当作讲安尼已经确定啊，想不到过两天大师讲建商已经走去啊，规栋厝被查封。在过户的阶段呢，后来代书也有告知说。房屋目前已经被查封的阶段，那也没有办法再进行过户了。那请各住户自己去求偿的动作，这样。实际到现场外口已经有封锁线、水电、消防设备拢拆去啊。建商太极建设伫花莲在地10多年是老牌建商，家己地家己去，计小较低，因为债务总共50户民众买厝，互人查封。希望太极建设赶快尽面处理他的债务，对，那赶快让我们的住户都可以搬进来。暗坎消息甚至出现一间厝卖几下子，无第三方的理由保证钱，拢都互建商赶去。受害者报案超过20件，消保官出面处理。如果我们的重大消费行为然后他把他们的这个损害赔偿请求权让予给我们的消费者保护团体的话，消费者保护团体是可以以他们自己名义来帮所有消费者来打这个消费诉讼。受害者真无简单，才买一间厝，想不到建商钱款的做伊走。绿野仙踪瞬间煞失踪。那第一批人 ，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